换完后玻璃，手机还防水吗？我们先来检测一下这部手机的气密性。气密性不通过，手机的损伤让手机失去了原本的防水性能。我们装上专用的托盘进行拆机，更换后玻璃。12以后的屏幕是内嵌型的，非常难拆。官方吸盘工具会把对屏幕的损坏降到最低。很多朋友都认为拆机对手机不好，换后玻璃看起来很简单，还用得了拆机吗？其实呀，手机在摔坏之后就已经失去气密性了，所以我们最主要的目的是要把这台手机给维修好。技术好的师傅可以把维修对手机的影响降至为0。机况允许的情况下，维修好是可以恢复原始的气密性的。为什么说是机况允许的情况下才能保证恢复气密性？用保压工具保压一下就能恢复出厂的防水性能。事实真的是这样吗？手机能不能恢复气密性做到不漏气？工具只是辅助，起主要作用的还是手机自身的机况。我们的 iPhone 在出厂时是完全不漏气的，所以才会有很多小伙伴拿 iPhone 下水。那为什么有的手机扔水里没问题，有的手机轻轻碰见水蒸气竟然就不开机了？我们好好分析一下，不防水的手机一般分2种，一种是拆过的手机，还有一种是没有拆过的手机。拆过的手机不防水很正常，那没有拆过的手机，按理说气密性还在，为什么也会不防水呢？这就和使用环境和使用习惯有很大的关系。如果手机长期处于高温或者低温的环境，或者经常处于发热高温的状态，电池性能不佳，轻微鼓包或者机身有变形，即便是没有拆过机，手机也会因为使用而造成的防水胶老化或者机身贴合不严而失去气密性。拆过的手机那就更不用说了，拆机一般都会对原有的防水胶造成破坏。如果残胶没有清理干净，边框不平整，就算是贴再好的防水胶，也无法保证可以做到完全密封。那把防水胶清理干净不就好了吗？别看视频里我们清防水胶只用了几秒钟，其实现实中师傅清理了大概有5到6分钟才能彻底清理干净。这样密封好防水胶以后，可以对抗日常见水防尘，不会用一段时间摄像头内部就布满灰尘。至于泡水，相信大家都知道，进水不在 iPhone 的保修范围，所以手机换完后玻璃到底还防不防水？你觉得呢？